痛死了！美女呀、啊，你坐车你就坐车，你怎么把脚放到这个烟囱这里来？什么叫我放的？是你自己开车的，你自己看那个路那么颠的。这也不怪我啊，那个路颠是路颠，你扶稳一点就行了吗？现在怎么搞？怎么搞？要不这样，美女，我不收你车费了，然后把你送到地方。你说不收车费就不收车费就可以了啊？我现在烫到脚了，我要去医院呐，而且我还没结婚呢，要死了我这个留一大块疤在里，我嫁不出去，我怎么办啊？美女，我也不是故意的，这个路的确是太颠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就是你的责任，你得对我负责，你不得把我这个伤给养好了？我跟你说，我跟你没完。哎呀，那行吧，那先送你去医院先吧。快点啦，痛死了！出门没看黄历。天气热，那个烟囱是很烫的。你走了十几公里的山路了，你家也是的，这个山路怎么这么绕？那你就不会慢慢开吗？你开那么快干什么？快点上来，带你去医院看一下。真的是这么麻烦啊！坐好啊，这样坐好行不行啊？这就是我家了。这是你家？是啊，慢点走过来。哎呀，你也是的。哎呀，那家里人又没有人在家？我爸妈都不在家。医生都说了，那个烫熟了那一块最少要半个月才会好的。那还不是你的责任。哎呀，那你又没有家人照顾，只能把你带来我家啦。我负责到底还不行吗？我跟你说，我这个腿没好，我绝对不会走了。我跟你说。那行吧，先来我家住几天先，把伤好了再说吧。一定要把我伺候好，我跟你说。哎呀，真的是摊上大事。啊！慢点进来吧。大伯呀！我肚子饿了。人呢？哎呀，三妹呀、啊，你就将就了，吃点水果先吧。你看，你在我家半个月，把我家的那个老母鸡全部都吃完了，本来养的留来下蛋的。哎呀，你把我弄伤了，那你给我点补一点，不应该吗？啊，现在还来责怪我了？哎呀。那现在15天过去了，那个脚好了没有啊？好了的话，我就把你送回家里面去了。还痛吗？那个疤都还没有掉。你看我家都没有米砂锅了，真的是。那你出去赚钱呐、啊，去买米回来呀、啊。那行吧，等下我买个烧鸭饭回来给你吃吧。快点。那个先吃点香蕉顶一下肚子先。我现在饿了，吃这种不顶饿，你快去换回。打点饭回来给我吃。啊，那行吧，那我现在去了啊。嗯。哎呀，真的是摊上事。这么地了，真的是的。我四处打听，我才打听到你家这里的。哎呀，二姐，我还听说你又存了十几年的老活本了，在你家待半辈子。在你家待半个月，我才知道你这些积蓄藏在哪里。原来藏到这沙发底下。哎呀，那么会藏钱的。哎呦，这么多。哎呀，不枉我那么辛苦了。哎呦，
真的是的。哎，三妹，香蕉也不吃，荔枝也不吃，买了个米粉回来给他。三妹，跑去哪里？去厕所了。哎呀，三妹，哎呀，不是说脚没好吗？人跑哪里去了？哎呀，三妹，三妹，哎呀，这娘们也是的。哎，看在我那积蓄还在不在？有个贼在家里面的，那个钱不收好一点点，怎么行呢？万一把我钱给偷走怎么办？三妹，哎，没在。咦，完了完了，我钱呢？我存了十几年的老婆们，十几万呢、啊，难搞啊！三妹，不会是那个女的把我的钱给卷走了吧？哎呀，可能是哦，应该是搞个苦肉计，难搞了难搞了，赶紧去报警再说。